哎，各位大家好哦，今天要跟各位介绍这个八字庚午辛巳癸巳丁巳。那他说他今年啊诸事不顺，然后要考什么国家考试啊，几乎都上不了。好、哦，那这个来讲的话啊、哦，什么时候才会变好？好、哦，他是问这一个。那这个八字啊，吼、哦，我们可以看到哦，它有一个特征，你有没有看到它的？财其实是很旺哦，那这一种八字来讲的话，其实啊，因为它是要考试，那考试啊最重要的是以官，哦官而来判定。那我们可以从这个八字里面去看它的八字有没有官煞哦，没有，所以说其实啊，他找了一个官哈、哦、来作为他主要的哈、哦。方向努力的方向，可是呢，我们来看呢、啊，其实这个八字里面，吼、哦，其实他这个八字因为财旺，其实我们一般来讲啊，这种的来讲做业务啦，或者是做经商的，吼、哦，什么就是以业绩为导向的这种八字来讲，比较适合走这一块，吼、哦，他比较适合走这一块，因为。不管是怎么样、哦、我们可以来看他最近这几年、啊哦、我们就来看说去今年的丁酉他天干的丁会消失、哦、他天干的丁会消失，然后他地支有一二三三个财，那主要是以去年来讲的话、哦、丙辛一合，然后他边这边合一个再合一个，他会剩两个财。那再来乙未年来讲的话，乙未乙庚一合，午未一合，再来他又剩两个财，所以说其实啊，他在这几年的时候，他的财运起伏比较大哦，起伏比较大，刚好啊，又刚好遇到这个神经合走了他的一个财，所以说他原本啊，从四财来讲啊，地支四财，哈、哦，变成是三财的一个情况下，哦，所以说他的财运会比较弱，但是在比较弱的情况下来讲的话。他的八字还是一样是以财来走会比较顺，毕竟来讲他的八字并没有官、哦、他的八字并没有官，只要在八字里面就是说本命没有了必须靠流年来帮忙的话，那这一种的机会就是很少、哦、因为他这个是流年进来的，他是属于外来的机会会比较少，那他本命就有的，就是说他本来就有办法发挥的，所以说在这种八字上啊，我们会跟他讲说好，就算让你在戊戌年好让你上了好了，可是呢一旦戊戌年一过以后他的官运又消失，官运又消失的一个情况下，他是不是又很平淡的一种情况下，所以说呢他其他特殊的一个啊比较有特色的财就会因为他所居住的齁，就是说不是、啊、他所从事的环境是已经到公务员里面，他就变得是说比较没办法发挥，因为公务员的一个收入就会固定齁、哦、就会固定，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的话齁、哦、在这种情况下的话他的发展就会比较有限，好、哦，他的发展就会比较有限，他很有可能下一次的升迁就必须要等到下一次的官运，哦，才会再有，哦，所以说以这一种八字来讲的话，哦，以我们来看的话，就是说我们会比较希望他走的是比较商业的这一部分，而不是啊官职这一部分，哦。当然了、啊，走官职是为求一个稳定啊，哈。但是呢，假如以这个八字来讲，就会比较容易，就是我们觉得比较可惜啦，就是走他选了一个比较难走的一个路线，哦，他觉得，所以说在这种八字来讲的话，哈、哦，或许啊，去做个小本生意，或者是啊，去做一些业务，都很有可能啊，会比他努力的去考公务人员要来的好。哦、公务人员求的是一个平稳，但是呢有些八字它、哦、就是适合从商，有些八字它是适合从官、哦、那这个八字是属于比较适合从商的那一块，它、哦、是比较适合从商的那一块，所以说在这样子来讲的话、哦、所以说明年它有一个机会可以考上官，可是呢
让他上了以后，因为接下来他就没有官运，没有官运的情况下就会停滞在那里，好，停滞在那里，所以说发展呢很容易会受限制，发展容易受限制。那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里，好，那大家下次有缘再见，拜拜。